这是我们赛迪克的定台式多功能雕刻裁切机，型号是 D130C5。今天我们用1块5毫米的高密度 PVC 来演示一下电动震动刀的加工效果。现在我们开始加工。这台设备和我们常见的 D130CE 相比，增加了一把拖刀，可以满足更多的加工工艺。相较于用洗刀加工，震动刀切割的材料表面更加光滑，并且不会产生大量的材料碎屑，避免了继续加工之前要清扫机器的过程。加工完成，让我们一起来看下成品效果。需要多种工艺加工材料的朋友们，选择我们这台设备就非常合适。还有其他材料想要打样，欢迎联系我。